上一次带你们玩的解压神器吗？没错，今天坤坤又带来了神奇的解压神器。导演，来吧。这个是什么呀？整个乌龟给我，这么硬。解压神器不应该软软的吗？啊！哇，朋友们，你们快看，原来解压神器在这儿。阿姨，坤坤，你跟我一起来吹泡泡对决吧！泡泡对决？怎么吹泡泡对决啊？这样，开始，来吧。再来一下，一二。再有一次机会。第二个，来吧！哇，礼品盒，有2个洞哎！哇，里面好像有什么呀？3、2、1，哇，是一个小青蛙！哇，这个也太神奇了吧！那这个到底会是什么呢？3、2、1，是个小鸡。一起玩吧！嘿，不跟你玩，不跟我玩！停！你们俩别再打了，好吧？好，那你们俩都给我回去！下一个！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也太硬了吧！朋友们，这是一个大包子！哇，这也太舒服了吧！来，让我们变大！哇！这个手感太好了吧！导演，这个我带走了啊！嘿嘿，走了。还有一个，下一个。这又是什么呀？这个怎么玩啊？哎，这个好像是粘土。这个要怎么玩啊？有点像蛋黄的样子。朋友们，看到了没有？他把蛋黄全部都吃掉了。就这样。啊！又吐出来了。看看到底是怎么吃的。3、2、1。撑了，吃饱了，今天不吃了啊！朋友们，今天坤坤带你们玩的神奇解压神器，你们觉得哪个更神奇呢？一定要记得留言告诉我哦！下一期还会有更神奇的玩具，下期再见吧，拜拜！再吃一次，再吃一次。拜拜。